8月28日，华谊兄弟旗下个性天后尚雯婕全新实验电子概念大碟印发布会在京隆重举办。活动当日，尚雯婕以新专辑的封面造型惊艳亮相，开场曲《我就这样》也表达了尚雯婕的个性理念，无论你爱与不爱，我就这样。虽然是个性天后，但还是拥有不少的粉丝。当天芝麻们到场为尚雯婕加油打气，还和尚雯婕在台上互动。不仅如此，尚雯婕还接受了联合国世界粮食计划署两位代表亲自颁发的荣誉证书。而这次的专辑造型，尚雯婕透露灵感是来源于精神病服。问其会不会担心旁人异样的眼光时，尚雯婕坦言不会考虑他人感受。因为我在做这些东西的时候，我是不会考虑别人能不能接受，是什么样就是什么样，你要我做别的我也做不来。看来是要将个性一直延续下去。最后尚雯婕还带来了一首由她亲自作词作曲的 2MC Queen 倾慕者的幻想，别有一番味道。